可以开始了啊，压下去吧。嗯，压下去。红的啊，一下。啊，对对。靠着墙壁。对对。不好意思，他现在都还没叫一声啊。哦、对呀、啊，所以我说，老师你好厉害。现在是做什么？老师可以讲一下啊。松膝盖，把膝盖。哦，现在是松膝盖。把膝盖太紧了。哦膝盖一直弯着弯着都没有伸展，不可以的哦。松松，松松，嗯。那脚这样弄的是什么意思？我垂保持到垂直90度。哦，保持垂直。对，然后让它垂直九十度。它撑那个重量。对对对，那这样我撑着它就是90度这样。可是我看到你以前有去演讲，好像说这种姿势是禁止的。嗯。这个你自己的这是我自己禁止啊，但是为了患者我要牺牲啊。哦，啊、哦、这样，我记得你的那张照片。但是我做完我都，啊、我自己都会收工了、啊。他说那个脚，我脚这样开这样子，我是开掉的。对啊，是不行、啊。尤其我这只脚都开的。对啊，这个姿势在。老师，我不错吧？我看了你的演讲，我就记得你说这个是禁止的，就是不要做的动作。对啊，你说不可以。但是做完要收工。谁要你自己要？自己要收工。哦。就自己要。所以这个动作还是可以做，但是要会收工。像运动一样啊，有没有？太极拳里面叫蛇身下势啊，你可以做啊，可以金鸡独立都做啊，但是呢，做完打完太极拳就要收。他们收工了，跟我们观念不太一样。我们收工是让它平衡起来。太极拳有收工啊，就摊。没有，那就是这样嘛，这样这样。这样子，这样他也收工，气功都有收工。对啊，但是我知道你那个动作是在你的。收工就是做那个。啊。屈伸运动。哦。像前师兄那个做。他从澳洲回来的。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我认识他。上次我照你，我们两个在一起照相，他不是把手遮住了吗？对对对，他说他要保护你啊。不好意思，真是。这条筋好紧。对。摸对。一下。对，我知道。嗯。那个。我听说是这边的这根太硬了。那个耻骨韧带。这个地方。对呢，就耻骨韧带。所以好像我听说要先把这个按松。要松。对。但是我按松这个东西，它就叫得很大声。所以说你要让它松，你早不做这样子。轻轻拉。轻轻拉，啊，用大腿放上去，轻轻拉。嗯。先叫我照一下，照一个这个，啊 ，OK， 这样可以做到这个。哎、这所有的韧带都是齐的啦，你摸摸看，这条韧带你摸摸看紧不紧？没有很紧，有没有？对啊。啊，那韧带就是要。就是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。面积大，看你用哪一道。把这拉开一下，就到。我平常帮他按这个的时候，他都会反应很激烈。今天还好，今天妈妈很忍耐。已经松了，松了哈，你按就不会那么痛。哎，今天很忍耐的。今天我按这个地方就痛。你就没有做准备工作啊？就是这个地方。对对对。没做准备工作，直接按它痛，一定是痛的。慢慢做。
不急，不可以急，这一点点，一点点，慢慢增加，慢力道，慢一点点增加。哦，说做这个就是不能急限制。嗯。我片头是急限制，但是做这个时候，我就不会急了。好。知道了。严重性，像他年纪大，那是股骨头拉断，因为他骨质疏松。对。啊哈哈。断掉怎么办？太严重了。我们那边就有家属那个运动，本来还可以下床，现在都不能下床，所以我也很。我也心生警惕了。对，怕，知道。假病弄化，哇！对，我知道那个可怕性。一个只是放电，一个只是放电，怎么看不到叔叔？还跳给叔叔看。你说一二三四，他知觉，你跟他讲话，他听不懂。一二三四，应该是听懂，但是他没有什么表示。没有。一二三四七八九十。表示他会点点头啦。哎。认得你吗？去的时候。我想是。他说：“弟弟，哎，哥哥嘛，哥哥嘛，还记得吗？”哎，哥哥记得吗？认得出来吗？应该都认得了，我觉得都认得。我昨天带我妈妈去参加我们同学会，我们同学就跟我说，比上次去同学会，我妈妈精神好很多。对，那上次去同学会的时候，我们是去228公园的那个博物馆啊。那他说他看到我妈都在那好迷呢，没精神。但是这次我妈妈整个都眼睛都是睁的大大的看我们在那耍宝。那多少同学？十来位。我们还跟那个在西雅图的老师，初中老师那个 Skype， 在一个那个同学的办公室开着一个大大的荧幕 Skype。不会冷，应该还好。要不要盖一下？好。那个被子，这，你那个毯子太薄了。不是那个要垫呐。不是。这边是。要不急。没关系。这里吗？对。是这个吗？都可以。有小的，有大的。它的温度量温度现在都是36.6，差不多了，平均是36.7度。又到36.7，我是请他们帮我查一下，因为我记得我妈以前手脚冰的，应该没有那么高。我觉得有做，我觉得有做这个有比腿好多了，对。
我们过来一点，这样他可以在这里吧。老师，我们可以的，就进来。我们过来一点，让他可以。这样看得到吗？对对。那你来过来。这样 OK 了。你要整理后生。疗法现在日本还是有在做吗？有60个治疗，治疗中心。60个治疗中心。那这个跟我们所谓的指定治疗所。哦，那这跟我们台湾的那个中国式的那个不一样。整机。不一样，不一样。中国式叫做整机，整机是加拿大。那边的开的 plastic 叫整肌，像那个脸啊，这样哈，歪一边的要做这个还是正骨？做这个才正骨。嗯，是因为它跟身体有关。对呀、啊，像日本一个很出名的，你知道那个磁力矫正师，叫西村牙先生，他以前做了患者，很多做人呢、啊。都成功了，4、5年之后，又跑掉了。他一直看不到原因，为什么这样子呢？后来有一次到书店，看了医务疗法的书，原来如此，因为骨盆歪斜，就造成脊椎的歪斜，脊椎的直接影响到你头颅，所以说你脸呢会变歪斜，像我们那个骨的标准图。就是眼睛微微在大小，眉骨微高低，鼻子歪，嘴巴歪。那什么样的要用正骨？什么样的状况是用正骨？正骨是什么治标不是治本。他说你歪的，不可以弄正了。他们身体是有3个组成：骨骼、肌肉、韧带组成。你骨骼把它弄正了，肌肉一时跟着回来。那肌肉有叫跟韧带有叫做惯性。你本来是偏的，把拉正，一时的正，但是呢，肌肉的惯性，啪又跑回去了，所以说为什么不能完全治疗，就不能完治，是因为肌肉的惯性。所以绑带子是让它肌肉去习惯那个位置。不是，肌肉是把它固定起来，不要再跑了。那比较所谓我们说治疗一个积极治疗跟什么？消极治疗，消极治疗，尤其外面有很多的，没有啊，腰痛我要 corset， 有没有？腰围起来，吃完针用什么？穿铁衣，那叫消极治疗，不要痛哦，继续恶化而已。但积极治疗就是要以骨疗法，把骨骼正位，把肌肉训练，不要因为你有惯性，就是什么近视部，每一次呢回到家里。再隔天再隔几天再来，又跑回去了。就是进四步退四步，幺零找老师都是在里面。所以医骨疗法它有不同，一种叫运动。就是有很多的运动，让你回去继续做。就是说肌肉呢偏啊，把拉正了之后呢，它慢慢跑回去的时候，比如呢正歪的刺，老师把它正了。他跑到山的时候，就赶快把他拉回来。这个不要靠老师，因为你在老师这边1个半钟头，回到家里还有什么22个小时半，要靠谁？靠自己，把他运动，把他再把肌肉拉正。所以每天进那个进四步，退三步，再进，总是有一步一步的进。不会老是回原状，因为外面的。整肌啦，正骨啦，它做什么？把你骨骼矫正了。一些推拿按摩，它做什么？肌肉韧带的舒缓。
那骨头呢不管。所以说怪不得你做推拿一阵子好了，但是呢隔几天又好又不好，就这个原因。那我医务疗法不是，骨骼肌肉韧带一起的训练。那刚才江小姐说的那个她同学很快身体就热起来了，那种人是不是他血液循环比较好？对对对，他必须强把那个冲过去被绑住的位置，所以有比较大的。不是绑住的，我们的血液啊，在我们大腿来讲，都是在内侧，外侧没有血管，所以绑起来的时候都不会影响到血液循环。但是呢，如果绑到一只的时候就做什么止血带，就不行了。两只绑在外侧是不会受影响。那怎么？为什么？是因为紧的关系？不是不是，每一个人他本来血液循环就不好，但是你把它固定起来，它等于固定了它血液运行不好，就讲有人就是那个什么啊，因为打通了之后，它很快就热起来。对。但是问题是，别的东西都没有热呢，那是什么意思？绑多久？啊，我就请他们绑啊，绑了以后说如果有什么感觉的话就举手啊。那有一个三分钟就有感，其他十几已经十几分钟、二十分钟也没什么感觉，就有麻的感觉。他们说有麻。有些人啊，他内心抵触是排斥的。他有感觉，他都没有感觉，没有感觉，实在是没有感觉。因为呢，这不是凭感觉，在我们医骨疗法有一个做一个，就是用光谱做试验。光谱做试验。我们弄一个新的套套好的，因为这是一个新的东西。